它叫做 x 乘上 s 减1，再乘 s 加1。好，请问下列哪些选项是正确的？我们从第一个选项开始来做研究。他说，如果你今天把根号1/2带进去，一定会大于0。请问对还是错？他第一个选项，他说根号1/2带进去会大于0。这个选项对还是错？是不是说错，对不对？哎，傅伟，你表现一下好了。哎，你表现来，第一个是错的，来，原因为何？啊，带进去。好，这样讲哈，其实同学都了解一件事情，根号1/2，同学它应该是0点多嘛，它在0跟1之间，对吧？你同意我的看法？根号1/2是0点多，所以你今天真的把它带进去 ，f of 根号1/2。好，那带进去之后会得到什么结果呢？来，0点多在0跟1之间，同学，那这个 x 带进去，这个是正的哦，这个是正的。因为它只要你判断正负嘛，来，我问你，减1的话，正的还是负的？它是负的。好，然后加1，对吧？加1的话是正的还是负的？正的。那正乘负乘正应该怎样？应该是小的。第一个选项，同学要注意了，第一个选项带进去，其实它应该是负的。好，写大于0当然是有问题的。第一个选项是错的。好，同学这个了解吗？好，那接下来第二个选项，好，第二个选项他问什么呢？他说f of x 等于2，它有整数解。就是说它有整数根的因子。好，刚才是负为哈，来，那现在我看看，这个谁能够帮我处理这个问题？来，这一题这个选项要怎么做？来，这个我要问，那个，我看一下，来问陈柏芝好了。我怎么知道它等于2有没有整数解？就是这个啊，就是这个 x 乘上 s 减1乘上 s 加1。来等于2，它有没有整数解？该如何判断？把它乘开。好，把它乘开，很好。来，我乘给你看哦。好，我按照你的说法，这个变成 s 平方减1等于2。好，然后乘开变成 s3次方减 s 减2等于0。OK。来继续。那柏芝，那接下来怎么办？我就说它没有整数解。为什么？整数解啊，其实整数是什么数？所以整数是有理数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如果有整数解的话，就代表说它应该会有理根。那如果要找有理根，你就透过什么来找？牛顿定理啊。那牛顿定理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它的有理根叫做 P 分之 Q 嘛，前面是前面的因数，后面是后面的因数。那请问同学，我问你，它的有理根的候选人有几个？其实应该看出来有几个，有4个，哪4个？正负1，还有正负2。那你现在就只要去检查这4个有理根到底有没有当选嘛？你看1带进去会不会等于0？没有。负1带进去，2带进去，这没有啊。负2带进去也没有。所以你4个带进去怎么样？带入皆不合，对不对？带进去都不合啊。所以它根本就没有有理根嘛。那请问你，它会有整数解吗？当然就没有了。OK， 来第二个选项，请你把它划掉。听懂我们在讲什么？知道我们在说什么？好，来，那我再问同学哦，这个题目你还有没有其他的观点？阿良，有没有其他观点？有，你说说看。就是因为是一个整数解，所以20的分解是1负1负2。什么意思？就是 x 不会等于 x 减1，也不会等于 x 加1。好，所以那3个数都不一样。3个数都不一样。好。然后2就分解变1乘负1乘负2，就这个分数。我知道你的意思。
来，那还有没有同学有不一样的观点？我要听你不一样的观点。除了阿良之外，来还有没有？刚才这是陈博士讲的，但是陈博士讲的这个大家都会嘛？那李凤龙有自己的观点，来，我现在还有其他观点，还有吗？那个，洪少堂好了，还有没有其他观点？分享哪一个？来，我问同学一件事情，请看这边，请看这边。来，同学我问你哦，你们小时候有没有学过3个连续的正整数？哦，不对，不是正整数，不一定要正整数哦。3个连续的整数相乘，有没有可能会等于2？其实不会哦。其实小时候你有学过，如果3个连续的正整数相乘之类的，应该会是谁的倍数？6的倍数。等一下，你们好像对这个有没有深？对啊，是吧？老师，那个我是用画图解，画图啊。哦。因为它就只会在那个在公斤大于多少的时候会跟2有交点。等一下，他讲的，我要画图，等一下我们先讲说，同学那个3个连续整数相乘就是不会等于2这件事情，其实也算直观了哈。所以有些学生他会觉得说这理所当然这个选项是错的，但是我现在要讲洪少堂的观点，你说画图是不是？就是10负1那个。好，那我画图，来，这个图啊，我画一个小图哦。我们看洪少堂讲的这个3次的图大概会长这样，它一根是负1嘛，好，一根是0，一根是1。所以它的图形应该会长得像，它最后是上去哈，这样上去吗？好，等一下哦，让洪少堂讲哦。那所以有可能有整数解的地方就只有大于1的地方嘛，因为它有一根在负1跟0之间嘛，所以那一根就不可能了，就是那边就不可能有一个整数根就是会跟2一样，就会等于2。等一下，我不太懂，你再重新有一下。就是因为它不是负1跟0之间是大于0的嘛，负1跟0之间大于0，没错。所以它这边有可能会，就是这边有可能会算出来会是2，就是带进去会算出来会是2嘛，但是它不是整数，所以这边这个区间不可能。然后另外一个区间有可能就是它大于1嘛。好。然后这时候你先把2带进去，2带进去之后，你会发觉它大于6，就是2带进去好像是6嘛，然后。因为1是0，然后2是6，然后它们中间之间会有一个解，但是那个解就不会是整数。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啊。不错，我喜欢，对不对？我终于听到一个比较有不一样的讲法，对不对？他用图形来解释，可以哦。好，可以的，好。所以你看一个题目好多观点，不错，这个我之后做笔记要把它写上去。真的，这个带完你们了，明年下一年那个1年级我就考他这一题，然后跟他讲，这个用图形想，是你好。来，我们再看下一个选项哦。来，下一个选项。好了，安静，听我讲哦。下一个选项他说什么？他说，我这边有点高，他这字好小。f of x 不是，它太密密麻麻，等于 s 平方加1。来，同学，他说这个东西有实数解，请问你这个对还是错？对啊，因为其实是这样子嘛，它本身是3次嘛，3次，然后右边是2次，你把它移项之后，不会改变它是3次的事实。那3次的磁系数方程式至少有10根嘛，对不对？至少有10根，所以第3个选项是对的。好，我想这个就不用多废话，第3个选项是对的。我这里没有空间哈，对不起，我写到这边来。来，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来看一下，它还有2个选项？第4个选项，来我们研究一下哈。你看这个答对率很低哦。他说这个方程式f of x 等于 x。这个家伙它有不等于0的有理数解，有理数解就是有理根嘛，所以来我们就看一下x 乘上 s 减1，再乘上 s 加1，来会等于 x， 对不对？其实这个同学这个没什么，就乘开嘛，这个乘开就变成 x平方减1等于 x， 所以这边就会变成，等一下。我们会写错，没错嘛，好，来 x 3次方减掉2x， 是不是会等于0？对嘛？然后我们现在再把它做分解，所以 x 提出来 ，s 平方减2等于0。好，同学，那你应该看得出来，如果令它等于 x 的话，它的3个根是谁？
一个是0嘛，一个是根号2，一个是谁？负根号2。对哦，它3个根嘛，0、根号2还有负根号2，所以它这个选项说它有不等于0的有理根，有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啊，这两个都是无理数嘛，所以第4个选项显然怎么样？显然是错的，好，显然是错的。你知道吗？哎，同学，你看我这边这个选项哦，我在别班讲，有同学说老师这个选项错了，我很好奇，我说怎么会对呢？你猜他怎么说？他说老师这样啊 ，x 啊 ，s 减1啊 ，s 加1啊，等于 x 啊，然后你知道他说做什么事吗？两边 x 约掉啊，他约掉之后怎么样 ？s 减1啊，乘 s 加1啊，等于多少？1啊。他写等于0，没有，他写等于0，他就说约掉啊，约掉等于0啊，所以这个 x 等于1啊，或多少负1啊，哎，对啊，你这时候就知道他的问题很大了，约掉之后他竟然变成0，哎，这个我们班不会有同学这样想，对不对？不会吧？我有时候也会这样。对，就是考试的时候这种小细节要稍微的再注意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看最后一个哦，最后一个选项，来，最后一个选项在问什么呢？他说 f of a 等于2，那么请问你哦，则 f of 负 a 也会等于2。来，请问你，他这一题在考什么观念函数？他在考基函数跟偶函数。可是你说老师，其实我对基函数、偶函数掌握的不是很好。其实我觉得同学，你这个题目有2种观点。来，第一种观点，来看洪少长这个图，来看这边。对，你看到这个图吗？其实同学你知道，像它这个图形啊，它不会说，我们要讲基跟偶函数嘛。其实你这样看嘛 ，f of a 等于2。好，假设好 a 在这边 ，f of a 等于2的话，没必了哈。好，对吧？好，那同学 f of 负 a， 你看图你就知道嘛 ，f of 负 a 会不会等于2？不会，会等于负2。它的图形其实是对称于零，它不是对称 y 轴。基偶函数你懂吗？好，所以如果你对基函数还有偶函数有了解的话，你就知道这个选项一定怎么样，一定是错的。好，那你如果说老师这样不行，那没关系，不用图形来想，你用代数来做嘛。f of a 等于2，那代表什么意思 ？a 乘上 a 减1，再乘 a 加1，会等于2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来看哦，如果你把它改成负 a， 改成负 a， 它会变成负 a， 乘上负 a 减1，乘上负 a 加1，是不是？好，那我做一件事情，我把大家的负号都提出来，负1的3次方，来，那这里会变成谁？变成 a。然后 a 加1 ，a 怎么样 ？a 减1，还有同学啊，这个是谁？2啊，所以这个东西变成多少？变成负 a 啊。听懂我的意思吗？这个就是 f of 负 a 嘛 ，f of 负 a 就是它。好，所以其实像这个，你说老师我懂，他在考基偶函数，那你用图形想一下你就知道了，这一题就破解掉。啊，你说老师我不太懂，那没关系，带进去一样可以看出来这个选项是错的。这一题答对率15%而已，好。而且同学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？这是多选题的，它只有一个选项是对的。好贱哦！我跟你讲，学生选到只有一个选项，一定想说多选题，这一题答案只有3。他一定想说，我是不是有什么地方搞错了？这样，好，答对率很低。哪里我写错？写错还哦，负2，对不起，抱歉，改一下来，这个是2嘛，哈，所以这边是负2，不好意思，2，好，很好，谢谢，这个先到。